昨天在基隆发生了这个炮弹炸开的意外哦，那2位比较伤重的阿兵哥很不幸的下午已经传来他们完成了截肢哦，那现在军方也必须要负责任把他们照顾好。那今天上午总统去探视伤者，下午传来了一个消息，说总统已经是阳性的确诊了，那希望总统可以早日的康复。那昨天的第一现场的这一个炮弹的画面出来，现在有很多开始讨论了哦，现场散开来这个弹药，好，连国防部长都说，现场的状况让他觉得很纳闷，发生了非常悬疑离奇的事情，连他这个老陆军他都看不懂，到底怎么回事呢？联合报第一时间本来看到现场照片，他们说这很简单，还好不是弹体本身爆炸，如果是弹体本身爆炸，不是9个人受伤，恐怕就是9条命休矣。他说，爆炸的从这个画面看起来，它应该是推进药炸开。那弹头内部的高爆的这个装引药呢是没有被爆开啊。如果爆开，那真的是非常严重的一件事情。国防部长邱国正到现场看过之后，他非常纳闷。他说，弹药本体不见了，但尾翼，也就是尾巴这地方，尾翼还在，尾翼出现了裂痕，代表弹体有冲出去。但如果是这样呢？伤害恐怕会规模更严重，就跟联合报说法一样。但他很纳闷，怎么会有这种状况？他说，连后勤都跟他讲，他们从来没有遇到这一种情况。当然都有各种揣测啦。有一种说法说，是不是这个弹药已经失效了？该发挥的部分没有发挥，但还好，大幸的就是因为它失效，还好它没有发酵。如果他有维持他原本的效能的话，那真的是9个家庭会很破碎。那现场的人讲说，受伤的上士跟中士哦，就是有一位要截肢的，他们在现场完全没有嬉闹，非常严肃，然后也都按照规矩，没有掉到地面，也没有激发敌火啊，就不知道为什么弹体会冲出去，就觉得很奇怪啊，彬哥。其实这个就是我最担心的，为什么？因为国军勤俭建军哦，国军有很多的弹药，还不是武器而已，弹药都比我们的阿兵哥年纪大很多，那个都是已经摆了不知道多少年的东西。阿公弹药，对，那这些弹药到底效能如何，其实没有人知道，因为他就一直摆在那个地方。那他这一次，他们显然不是在激发的过程，他们是在搬运的过程。对，搬运的过程就直接这样引爆。那还好，弹药本体没爆，弹药本体没到，那就是真的是完蛋。可是为什么只是单纯搬运，然后它底火就会突然之间被引燃，然后而且他说没有掉下去，对他根本没有掉下去，只是在搬动的过程中，它自己就炸开了，所以然后弹出去，所以就变成说这个弹药摆太久以后，已经变得不太稳定，变成你可能不知道哪里松脱了或怎么样，所以造成你单纯搬运一下就出事了。所以我觉得。我知道国军过去我们很多弹药取得不是那么容易，然后要制造有相对的困难，所以我们都很珍惜这些弹药。但是弹药是有它的服役年限的，你有该退役的就是要退役。然后我更担心的是什么？不要忘记了，我们最近这几年跟美军买到的弹药几乎都是它库存的东西，他们在美军的仓库里头都摆了很多年了，包括我们最近一直说要买的那个火山布雷车。那个是美军已经封存了10几年的东西，那现在弄出来会不会也跟这个玩意儿一样？而且这批弹药，昨天的新闻说是从离岛搬过来的，是有时候在离岛也不知道它的整个管理啊，这个都很难按照规定。对，也就是其实照理来说啊，就是每一批弹药你在搬运之前，是不是就应该要先去做一个检测？对，该退役的就要让他退役，而不是一直把它搬过来搬过去，因为你每搬动一次就增加危险嘛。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非常致命的一个东西。现在我们正在延长兵役哦，我们准备要延长兵役。那你想想看，我们年轻人看到我根本不要上战场打仗，光是搬个弹药我都会出事。对，那请问一下，年轻人还有几个人想当兵？大家吓都吓死了。如果你是父母，你孩子要去当兵，你看到不会觉得很害怕吗？那蔡总统当然，我也不认为坊间传什么他不想去巡视或干嘛，实际上他有去巡视这些阿兵哥。那巡视完就确诊就好好休息。那我只是说，国军其实弹药很多都老旧，我们的武器很多也都很老旧。我们常常遇到这个装甲车出事，那个坦克车出事，其实都是因为我们的坦克车、装甲车随便都是30、40年以上的东西。那个真的是有些。你知道中华民国国军很厉害的是，很多全世界都已经没在用的东西，我们还在维修，我们还在继续使用。所以这个对我们的阿兵哥来讲，不要作战本身就已经是重大危机。这个制度如果不改，说真的，你不要说打仗，我们连阿兵哥光是当兵，大家都人心惶惶。
赖清德他是不是认为说不要对美国太多的疑惑？但是到现在，美国对我们反而提出了很多疑惑，然后大家开始讨论哈。不过先看到最新的一个卫星的空拍图，这个地点在柬埔寨，地点是云壤海军的基地。那拍到了，这美国他们拍到说中国大陆在这地方已经盖了一个码头，这么长的长度，这么长要干嘛？要停航空母舰。不过包括中方还有柬埔寨，他们都说没有这一回事哦，他们都否认有这个解放军要进出这一个基地的状况哦。但是到底是怎么样？如果从地图来看，台湾在这里，中国大陆在这地方等于说航空母舰如果到这个地方去，那它整个打击还有包括超远的范围就更远了哦。那另外一方面，现在有一个新闻说，抖音上面有很多的影片在宣传一个概念，说美国很希望台海发生战争，然后中国削弱了美国更趁机可以做大，获取最大的利益哦。这是其中的一个版本，它有无数一个版本。但也很奇怪，我们现在外交部还有包括行政院长都出来谴责这一些影片，但事实上这一些影片从去年开始就一直有，不是此刻才冒出来。行政院的副院长郑文灿还特别讲说，好，会针对这一些这个通讯软体会发布评估的报告。但我觉得抖音应该是社交平台啦，对，它应该不是通讯软体啊，但是他故意讲通讯软体啊。那另外一个，他们现在把联合报在7月9号报道有生物战剂的讯息结合7月11号中共的媒体有平海关岛，它出现一则蔡英文当局被曝研发生化武器，他认为意思就是说，你这样是中共的共鸣者、同路人，你们讲一样的话。岛内的网友还特别提醒，别忘了伊拉克的文章等于说文宣上面跟联合报有做联合作战的这一个操演请教强哥。其实你看到每次到了大选基本上民进党你就发现他的战场选择上，他就会稀设是他一定要去往所谓的意识形态战场，然后他开始就是这个其实主轴就是4个字就是打这个中共认知作战啊。然后任何人如果说你今天在认知作战环节当中被他含摄进去，那每一个人都是中共认知作战的所谓帮助者嘛。所以现在民进党一直在打一个所谓共鸣者的概念。那我也讲得很简单嘛，你有本事你就把抖音关了嘛，你要不要关？你不是想关想了很久吗？你就去关啊。你今天正看这些所谓的讯息端的东西，抱歉啦，我也不客气的讲。台湾最大的诈骗集团、诈骗中心，你民进党发布多少奇奇怪怪的消息啊？发布多少奇奇怪假消息？我就拿民进党最近一直在打联合报那个 P4 实验室，好 P4 实验室，对啦，联合报他拿出一个文件，民进党否认了到底说罗生门如何，对不对？告了以后到法院上去厘清，对不对？文件真还假嘛，对不对？可是我要讲一个历史故事啊，联合报去年的时候也揭露说。民进党因为美国国会议员来，我们要买了多少几十架、10几20架的那个波音的飞机，当做伴手礼。结果当时总统府也是非常凶狠的修理联合报是假消息、假讯息啊，就痛骂联合报啊。搞完几个月之后，真的就波音就买啦。那我就跟大家讲。所以你现在到处说人家认知作战假消息，那我就直接问你民进党政府当时是不是假消息中心？你还把报道真实的媒体，凭他骂他是属于假消息，我都觉得联合报太客气了你应该直接告他妨害报誉吧，对不对？那我回头讲说，今天为什么你府院党这么大动作澄清 P4 这件事情，大家仍然还是半信半疑？搞得说中共那边的文宣，他还要把这个放进去，然后你又回头说这叫认知作战，源头就在不就是你民进党政府过去完全丧失你的公信力吗？你自己讲的话不算话，一天到晚就是说谎，然后出了很多的假讯息，然后再对人民认知作战。你像疫情的时候，请问各位，当时对于那 BNT 疫苗是怎么黑的？你府院党怎么黑的？你为了不让郭台铭啊，他那个慈济啊，去进 BNT， 你用了多少方式就可以去挡？最后进来以后，发现都是假消息。那我请问你，民进党，你有面对这个假消息吗？一样嘛。我们讲那个新北的卫药案也是一样啊。民进党现在面对多少这种假消息？所以你要说这些是假消息、认知作战 ，OK 啦。可是你也不去想想看，你民进党就自己就是最大认知作战中心啦。
不过林楚英今天讲了一个，这个强哥你听一下哦。林楚英今天是民进党发言人嘛，他说民进党执政到现在从来没有出现过重大的弊案以及贪污的事件。哎，你笑得客气一点啊，两位笑得客气一点。哎，这个强哥你怎么看？陈凯琳、陈忠燕这些都不是，对不对？然后那个什么那个疫苗快筛案不是疫苗快筛这些东西，我跟你讲，民进党的弊案哈。只有2种啦，一个是被抓到的已经很多了啦，另外一个是民进党不办的嘛。各位大家也知道，我最近在弄那个反贪腐监察院啊，我到现在1个月我已经告了37个案子，我都告监察院啊，有的告到地检署啊，每日一告嘛，对，每日一告。那行政为师我告监察院嘛，然后那个所谓的刑事不法我就告那个地检署嘛，哈。我跟大家讲，很快就要凑到100个。对，我这样你看，我1个月37个案子，我到明年大概200个案子应该没问题啦哈。可是我要跟大家讲，监察院有认真有回我文哦。回我文什么？都回说，比如我告农委会，对不对？他说，请农委会查复，然后付之监察院，意思是什么？农委会你去说明就好，我监察院没。农委会怎么会办自己？对呀，所以我跟你讲，民进党的监察院在干嘛嘛？但行政为师没人查，那你说刑事不法或者是弊案部分，我跟大家讲，那就是看几率嘛，一半一半啊。有遇到好的检察官可能办，遇到不好可能不办。那林楚英你在睁眼说瞎话嘛？我就直接讲，台南那么多的案子都已经在侦办中了，你跟我讲没有弊案、毕学峰，还是你今天在清德本命区陈忠燕、陈凯琳那个性骚扰案是在谁的任内发生的？卢渣的这所谓的案子谁的任内发生的？都在清德你民进党现在不要再拿这个东西来迷惑大家了。民进党所谓以前青年执政爱乡土这个招牌早就破功破光光了啦。现在人民60%的要政党轮替，原因是什么？就是要下架贪腐的民进党。民进党贪腐已经是台湾人民现在主流共识了。大家好，我是谢耀洲，拜托请大家拿出手机，打开 YouTube， 搜寻国民大会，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检查一下哦。因为听说有些人按这个订阅之后还会跑掉，你检查一下，看订阅还在不在。如果你已经订阅没有关系，你周边的亲朋好友帮我们拉票，请他们也订阅，而且要帮我们多多分享，谢谢，拜托。